修理工连接手学电喷，说到节气门呢都不陌生。那针对像节气门在车上的一些工况，你知道是什么样的工况吗？一般来说，正常着车之后呢，或者是开钥匙的时候呢，它这个节气门呢会通过加油门呢中间这个翻板呢它是会有变化的。那如果说它没有变化呢，甚至说什么呢不工作的情况下呢，那它就是卡滞的长闭的，那么可能会导致车辆动力不足。那么像在再生里面呢，如果说当前我已经进入了预热阶段了，一些控制轨压已经降低了，然后呢去关闭机压，这个节气门呢，如果说它不是控制高温，就是说它升温阶段就已经升不上去温度了，那么它大概位置在哪里呢？大概在80%到90%左右。那么这悬搭进气呢，就是节气门后的压力大概在67巴左右。所以说当遇到动力不足以及再生不起来的时候呢，一定要去看这个节气门。我在卡西猫学习柴油电喷技术，咱们卡西猫呢就是专门做线上培训的，一次报名永久期长期更新，需要的可以后台私信留言。